我们蔚来这次公布的这个换电权益的退坡，再加上我们 NOP Plus 的2年的免费，我粗算了一下哈，至少3万块。买蔚来时机最好的时候是有终身无限次免费换电的时候，其次就是现在了。好，各位买好，我是董买买，这一视频来聊一聊蔚来这一波权益调整啊。你们知道，在这么一个市场上都在进行降价，都在互相内卷的时候，蔚来非常罕见的对自己的终身免费换电权益进行了调整，并且对 NOP Plus 也制定了相应的收费规划，可以说呢是逆势而行了。那在一些同学的眼中，可能说这老板的脑子是不是坏掉了？怎么就没有我这么聪明呢？我都能看出来，这个车企如果不降价啊，就一定会倒闭什么之类的。那这期呢，董买买就以自己的角度来给大家来聊一聊蔚来这一次整个权益的调整吧。首先呢，我一如既往的观点是，降价是没有办法获得长期稳定的市场占有率的，能保持住占有率不下降就已经非常不错了。我们过去看到非常多的品牌，尤其是一些合资的豪华品牌，通过降价的方式，可能短期获得了很好的收益，长期来看，这些品牌逐渐就成为了 others 的销量啊，甚至很多品牌的销量已经被新势力所取代了。就是降价啊这种事情很难长期的获得市场增长，而且这个事情不仅在汽车上，在手机上也硕见不鲜。所以呢，这是一个我认为是一个 common sense， 是一个常识性的问题。其次呢，就是蔚来的换电。我们可以看到，蔚来的换电量从去年开始超过了整个充电量之后，还在逐步稳定的上升阶段。对于蔚来车主来讲，其实他们已经习惯于使用换电而且换电就是比超充比任何超充有着更便捷的能力。但凡你使用过，但凡你开过蔚来，用过换电站，跑过长途，你就知道我到底说的是什么。在这样的情况下，蔚来适时的去收缩免费换电服务的次数是非常常见、非常理性的一种选择。而且呢，蔚来一贯的风格就是，过去那些老用户，你有多少，你有无限次免费的，你继续无限次免费，不影响你。在今年5月31号之前，你继续下定买车的最多可以免费6次，继续终身可以免费6次，并且这些权益是可以传代的。这话什么意思？比如我最早是 ES8 创世版的终身免费换电，我把 ES8 的创世版置换到现在的 ET7 之后，那我的 ET7 依然有终身免费换电。这跟特斯拉他们的之前早期对 Model S、Model X 车主所送的那种终身免费超充是不一样的，它呢是不可以传代的。那对于蔚来来说，只要你过去有一台终身免费换电，以后一辈子都可以终身免费换电。今天你有一台车，可以每个月免费换电6次，以后你再换蔚来的车，依然可以在其中一台车上保持你的终身免费6次。所以说，这种东西，这种体系化的竞争力是很多车企所不能做到的。所以我觉得蔚来也给了足够多的缓冲期啊。那再者呢，大家都知道什么蔚来不管出多少台车，销量还是1万多。其实呢，说这话缺少了一个前置条件，就是蔚来现在目前正面临着 NT1 和 NT2 的车型切换。站在我的角度来看这个月其实就是最艰难的一个月份。但是这个月已经没有多少天了，马上4月18号上海车展，蔚来会有一系列 NT2 的新车型发布。所以你纠结未来的销量怎么好像涨不上去，跟友商什么差别好像有点大，什么未1万，甚至斌哥都自嘲这样的说法，我觉得不用担心，产品在切换的短时间的阵痛而已。不信的话，这期视频你们点赞收藏一下呗，到年底的时候再拿过来打我脸，好吧？综合来看，在 NT2 大量车型真正交付之前，把这个调整做好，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一个节点啊。如果你真的特别在乎这个6次免费换电，你觉得4次肯定不够，6次好，那今天下一个 ET5 的单也没问题啊，对不对？今天你去下一个 ET7 的单也行啊，甚至说 EC7 的单你也可以下一个，等5月份交车不就行了吗？对了 ES8 车型可能会交付的稍微慢一点，所以 ES8 给的是7月1号。所以各位同学，我觉得蔚来在这种事情上从来不打游击而且所有的事情都是明明白白放在桌面上说的，我个人觉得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再者呢，5月31号之后免费的充电桩，这个事情也收费了对，一个充电桩对于蔚来来讲，7000瓦的直流最少也是7500块钱起，所以这7500块钱相当于你要自己去付了。如果你要装充电桩，你就自己掏这个7500块。对于蔚来来讲，毛利其实是有一定程度提升的那站在消费者的角度来看，那确实就是车实际上还涨价了，还变贵了吧你完全可以这样的去理解。但是站在买的角度，我觉得问题可能不止那么简单。就首先加充桩
的安装，它一定有一个上限的比例问题。那早期的 ES8 创始版车主，它的单价非常非常高，60多万。那客观上决定这些人的家庭条件或者车位、固定车位，或者说能安装充电桩的条件要好很多。那随着未来那个车型的价格均价，虽然还是在40万左右吧，那个肯定比当年60多万要便宜很多，所以充电桩能安装的人相对来说会变少，这个总体的比例会变少。这么说没问题吧？然后再者呢，在一些经济发达的省份，比如说像深圳，他们就没办法装充电桩，所以充电桩这个东西，它的无论你怎么努力的去安装，它的比例很难保持住以前那么高的一个比例了。所以车企站在自己的角度来看，如果我充电桩的推广不如那么顺利，如果我的换电站现在有1300座，年底有再加1000座、2300座，甚至明年还会有超过1000座的布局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对于车主的补能来讲，可能加充桩就会一定程度上的变弱，所以车企在这里选择了提升自己的毛利。我个人不能说合理吧，但我觉得这是一个智慧的增加毛利的办法。最后呢，就是 NOP Plus 的收费。NOP Plus 的收费，我觉得没啥可说的。你现在去买车，至少送你2年的 NOP Plus 收费。然后过去我们这些老车主，这个至长可以有12年的免费。那整个收不收费对我来说毫无影响，更何况老车主们还有一个3折啊！老车主们都知道我在说什么，对吧？所以买蔚来还是那句话，最好的时间点呢是之前终身免费换电的时候，其次呢就是现在。所以下个单肯定不会亏待你。而对于 NOP 来说，其实未来的长期理念是 NAD 啊，完全的自动驾驶。那 NAD 是分场景的，分高速公路、分城区、分换电站，对吧？分这些场景。那你理解一下 NOP Plus 其实就是 NAD 中的高速公路这样的场景了，对不对？那在这样的场景下，它开始做按服务来收费是非常合理的。这既是一种培养用户付费的习惯，也是站在未来长期战略上来说，符合未来长期战略的一种做法。那以至于你要说什么 NAD 别人家什么都免费了什么的，我觉得关注一点吧，就是一般来说别人家的车如果高级辅助驾驶是免费的，它往往有一个更低配的车的版本，这两个车的版本之间其实是有差价的。而未来上来就4颗 Orin 1001日6T 算力，没有这所谓的低配版的说法，而且未来 NT1 的车型是一次性让你花3万9去买个辅助驾驶。那对于现在 NT2 的车型已经不需要花钱买辅助驾驶了，就是按月付，你愿意觉得它好，觉得它需要用，你就付这个钱，这是个服务包。如果觉得你觉得不需要，你觉得它做的不行，那你就不付这个。我觉得反而是一种更加公平的做法，好吧 ？NOP Plus 其实现在的版本还是一个残血版，等到未来的 BEV 真正上线的时候，其实我之前得到消息是 BEV 会在5月份就上线了BEV 一上线之后 ，NOP Plus 跟 NAD 的界限会开始逐渐变得模糊，然后性能呢也会有所提升。那什么是 BEV， 什么是鸟看图，这些我不想在这期视频跟大家详细的解释了。那总之你知道的一点就是，当前如果你去买蔚来的话，我个人还是非常建议 ET7、EC7、ET5、ES8。这几台车，如果你需要，你现在下一个订单至少不亏，对吧？保证你至少有6次的免费换电。那至于如果你喜欢 ET5 Touring 什么的这些车型，未来没有沟通任何发布时间，但是我个人觉得，如果这个车能在上海车展发布，它一定会符合这次早点下单，然后保证你有6次免费换电权益的这样的一个空间啊！以我对未来的了解就是这样子的，好吧？所以呢，这一次今天在这样的一个内卷时代，蔚来果断选择了砍权益，然后开始进行服务上的收费，非常的特立独行，可能会有一些不理解，我很理解了，当然会有更多的人不理解，会有更多的人在视频下面谩骂什么的。其实并不重要这个世界的推进呢，总需要一些有意思的企业，总需要有一些企业做难而正确的事嘛，对不对？好了，这是本期的买买视频，希望你能喜欢。如果对我视频感兴趣，不要忘记评论、收藏、订阅到买买，在头条、B 站、微博、YouTube 都有自己的账号。我们下期再见，拜拜。